辽宁舰在我国海军中已经服役将近7年的时间了，上面的工作人员高达2000人左右，并且在辽宁舰上有舰长这个职务。我国第一位舰长叫做张征，在2016年的时候，辽宁舰的舰长曾经是副舰长刘哲，航母上2000多人都归舰长管。那么舰长这个职位到底是怎么样的军衔？首先，在我国海军部队中，职位最高的就是大校军衔。张征和刘哲就是大校军衔，但如果驱逐舰或者是其他大型补给舰的舰长属于是上校军衔，也就是说在不同的军舰上的舰长的等级都是不同的。辽宁舰舰长等级是最高的，辽宁舰是中国的正国重器，所以舰长的等级肯定也会很高。能够成为辽宁舰的舰长，最根本是要对航母非常的了解，在很多方面都只靠自己来解决和摸索。刘哲和张征是一样优秀的舰长，他们都为我国海军做出了巨大贡献，也正是因为有了他们这样优秀的人才存在，才让辽宁舰在我国海军中能够发挥出它的优势和作用。